两次会混合一次会，十年这是应该拆开了。包括刚才部长报告的也很冗长报告，到最后他也报告不下去啊，他要自己看哈。所以这个应该分开来，不应该为了赶时间，为了整个组织法通过，而把它全部混在一起，这样会造成一疏而不达。主席，我是觉得，包括今天都有程序哈，是不是今天跟法务部的询答嘛？那你明天开始在所有组织法来处理嘛？来分开才对啊。那现在整个杂杂一起，你是希望这样赶快这个礼拜里面把这个所有组织法这样回答那个柯委员的这个意见哈。我们基本上是考量说立法经济的问题啦。我们立法经济的问题是一个回是一回事啊，因为都同一般的人嘛。如果说来过关的、啊、话，应该很清楚。而是说我们委员会哈。赵委员，这一点，包括接下来也有很多的组织法要诉讼，我们都很清楚。你国民党最近比较急的，大概就是这个行政组织法嘛，对不对？那可能奢侈税啊，对不对？也可能是长照，也可能是廉政署啊。这是国民党为了选举的部署嘛。但为了选举部署，不能把立法院当作整个你国民党机器啊。啊，这一点请赵委哈，那时间重新算哈，你自己要考量一下。好。请部长，我们开始哈。曾部长，曾部长，柯委员你早。早。曾部长，我想死刑犯的处理哈、哦，你当部长最尴尬的事情了。是。因为有40个待决的嘛哈、哦。是。那最近也处理不少。那最迟废死的问题当然是社会上还必须要长的共识，终究这个是一个方向，我很清楚。那最近关于 NGO 以及这个民间社团哈、欧盟等等哈、对于我们执行死刑啊，事实上有几个面向必须要改正的、啊。讨决理工，你这个要执行死刑的时候，你要确定向司法机关确定，他们有没有走完所有的事件程序。你没有去确定，然后呢，你经认定，他没有办法实现，这个是程序上有些瑕疵。第一个比较重要人道的问题就是说，既然要枪决以前，让家属跟他最后一次面会，这是应该的、啊，我们都不做，甚至待决的，他家属要跟他面会，要去看他的时候，毫不理理刁难啊。我们知道这生离死别这个是非常何其悲痛的事情啊，所以这个基本的人道上，你得不要枪杀一警，你还搞修改地名下面，这个是应该的吧？你们要连这个都把它杜绝掉，对。然后第三个就是说，这个有三个是他在最高法院的时候没有辩护人，我希望说这三点你能够把它处理完备一点，至少国外人权团体在看台湾处理死刑的问题。的过程是怎么样？我希望是部长，你最近我就王金龙为了这个事情下台，你来担任这个职务，我想你是一个很尴尬、很沉痛的。该的程序应该走得完备一点，这样才对。至于会死，本身当然暂时会死，但这个是社会没有公司啊，长期、中期的来处理。哦，希望说部长，你这一点必须以上所讲三点哈，尤其人道上面，家属。最后一次面会，应该好好的慎重的安排。跟委员报告，第一部分确定这个绝对没有问题，因为确定之后送最高检，最高检有审核，然后再送建中、送华部，华部也经过好几道的审核程序，到最后执行的时候，你有说程序要让人家觉得没有瑕疵啊？对，这个、所以大家很清楚，这个实际上应该没有问题，但是那种。很明确的确定那所有程序去审查过，确实没有提起再审、非常上诉跟申请大法官解释，这个都没有。而且建中呢，我们的检察官外面是有也都看过了，部长外面有这个声音，你自己要好好处理啊。那对于那个人道方面呢，事实上我们过去都一直在检讨，那么当时也有人说是不是可以开放让他的家人看他最后一面。但是从过去我们很多经验上了解呢，这样的一个开放方式呢，
可能会造成监狱管理方面的困扰。家属两父母亲来看他，子女来看他有什么困扰了？那边暴动，他知道之后，他求情会不稳，不稳又影响其他的受刑人在监收容的情绪。因为你既然枪决已经个别已经分离了嘛，怎么求情不稳会引导他？所以我们综合各方面的判断，求情的稳不稳哈，不是只有因这个因素而已啊。他很清楚他自己已经大气了，快大气了嘛。这个人道的考量上，你不能这样的你这样投鼠忌器，这个是不对的。我们这是应该考量，应该考量，这要几兵，要不？然后接下来我要问一个问题啊，是。侯部是不是应该依法行事？是，既然侯部是依法行事，是全国所有的最必须要依法行事机关，当然是侯部吧。对。那你为了廉政署成立，事实上廉政署只是条例，在立法院只有完成一读，委员会有委员出了委员会，完全都还没通过。是。但是你在去年已经开始招收所有政风人员来报名，来参加廉政署，参加考试，参加训练。而且已经完成，啊，那你同仁是今天才送进来哦，你今天才送进来这个真空机构人员设置条例哦，你这个条例今天才送进来，可是你的所有人员全部招收完成，训练完成，那今年11月24号就全部开始在招收了，而且录取了，那这个到底第一个你何不不依法行事，第二个你完全藐视立法院啊。这立法院的核废掉，立法院可以废掉了。跟委员报告，我们绝对没有藐视立法院的意思。我们那个是培训人才。廉政署只是条例都还没通过、哦。对，你不应该说这个还没通过，你这个法今天还送进来啊？可是所有你所有的院全部招收完成，啊，立法院的规定了。我们没有招收，我们是培训人才等储备在那边。人员训练所，然后供你在那边训练，然后录取的110个人。怎么没有招收了？那个不叫做录取，我们是培训，等于说希望我们政风人员来报名。你等个法通过以后，你再做这些动作才对嘛。只要全国所有机构都这样搞的话，天下大乱了。你要有公告，有上网公告，不会，所在要去切点切台灯的所在，点切对所在，找 NCC， 找交通部，你的地点也在找了，人员也开始在招了。你今天的法才送进来啊？你侯部要不要依法行事啊？这些人，他们还是回去原单位，并没有说他们就是中央，啊，你现在连廉政署的人也没有。现在就在原单位等，你等那法通过以后，能够就进来，这个完全程序上不合法。黑龙江报名啊，136个报名，录取135个啊，136报名135个来考试啊，录取110人，这个怎么没有程？你程序都要进行了、啊，你今天的法才送进来啊，刚才你就不敢念。刚才说这些法是大家自己看，没有错。侯部你自己要依法行，你现在侯部都这样搞的话，这国家还成体统啊？另外就关门了嘛。所以我们跟委员报告，他并没有说。我都要讲艺术的不打。现在完了以后就变成廉政署的人员。你不能说马英九说要廉政署，你就为了你的职位，你前一撇合。不是，法还没送进来，你就开始救人。不是不是，我们是认为你这个廉政署十条例是国民党多数在立法院可能表决通过是没有错啊。可是你的政风机构人员设置条例，今天才送进来啊！你这些政风人员，你从政风人员找这些人来，就是要讲明的。你本来就讲明的、啊，就是当然为了这个当然联署了、啊、的训练啦、遴选啦、啊，你写得很清楚嘛，保定啊，你是发保定啊，发保定的才就是个空气。那以后所有管区政府所有大家拢恶未通。你立法院组织搞什么什么，根本视而为物嘛。横竖你的摆明心态就是说，我要重视你们立法院一定要配合、啊。提早在培训，但是他还是回去政风单位，他们现在都回政风单位上班了。你买个起码经营工，你起码一点个合取，可要入取，下面拢重合。当然刚通过一个来嘛，我是说你这个程序上是不对的，没有程序正义就没有实质正义啊。黄院长也是讲说这个东西啊。所有事情都讲到这个，你没有程序正义，哪来实质正义啊？你这个不是程序正义、实质正义的问题，你这是个彻底藐视立法院。当作立法院，立法院是后部的下骹的单位嘛？不是，后部不是什么？你立法院要配合来嘛？我们绝对没有这种意思。你今天送进来，你今天法今天送进来，大家很清楚啊，对啊。所以部长，身为法务部长，
依法行事，你都没有放在你心里。你的保定，我们绝对依法行政了、啊，对得起老百姓吗？我们绝对依法行政。你要如何去纠正所有的其他机构呢？所有其他机构的法律问题事宜全部到你这里来啊！这是第二个问题啊、哦，另外一个问题比较严重。刚才司法院副秘书长，我看他拿一份报告，对司法人员、司法官学院组织法的意见的看法。从司法院刚才这个报告，他是彻底反对，是不是？他彻底反对司法官学院。司法官学院设在法务部底下，司法官学院是要训练法官。换句话就是，法务部在训练司法院，司法院变成你法务部的卡，这个逻辑上绝对不通的吧？所以难怪他会跳起来嘛。你司法官学院要先定位清楚，司法官学院是训练什么东西？你要司法官学院，你们讲得很清楚啊。司法官的养成教育及司法人员的培训，审检分立的精神啊，完全荡然无存。什么叫审检分立？部长，你要很清楚审检分立。你把司法官学院设在法务部底下，来训练司法人员的养成教育及培训。换句话说，法官嘛，来我司法院，来我法务部训练。啊，法官是干你管的？绝对不是的嘛。你们两个是要互相制衡的，可是现在你现在搞成这样，你大家在抢权力嘛？审检一家亲，审检这样混杂到现在，这从整个审检分立三十年来一直都没有办法弄清楚了。今天我们要审查整个组织法，这是一个最严肃的问题。这个问题只要没有彻底讨论清楚，你法官法也很难通过。法官法长期是说没有办法通过。这个法务部反对嘛，就是检察官要等同于司法官嘛，那私人私的也不清不楚，结果大家两个人会抢嘛，所以这样情形造成，这样今天我们接下来不知道怎么来处理法官法，我们不知道如何来处理整个法务部组织法，来自于司法官学院，这个两院级之间都没有协调好。就来立法院混战，这是一个何等荒谬啊！你得报告刷，十万人民副秘书长被开始来吐槽，而且前面政府，这马英九底下还会搞成这种东西啊？连法官法也搞只有94条，搞成两案变成三案变成有45条，法部一个意见，司法院一个意见，考试院一个意见，都完全没有整合，然后全部送进来立法院。这个立法委员去处理，然后各方角力，这是现在我们的政府吗？我们政府为什么搞成这样？搞成法务部也不做公正法律，法案还没送进来，人家已经开始招了。搞成司法院法务部今天在这里战争，这个是这国家方面啊，政府官你难救其责啊。另外比较重要就是有关于啊，廉政署，我一直在讲说廉政署啊。持名而论，有一个很重要的逻辑观念：特侦组和司法院配合去搞政绩专案，把这些法官、检察官出事情全部抓起来，搞是赖英照当院长说把这些人送调查局去处理，特侦组把这政绩专案弄出来了，结果赖英照下台，警察警察站都来。那特侦组在办政绩专案，特侦组功劳何其大？那你现在把特侦组废掉，我检察官都不重要，我要弄一个廉政署，这个逻辑完全不对吧？有功劳的你就彻底贬义他，有功劳的下台，另创一个什么廉政署？没跟委员报告，这我们未来廉政署成立呢，并没有要废除特侦组。事实上，部长要讲真话的勇气啊，因为特侦组。办案的对象跟未来廉政署并没有冲突。政绩专案是不是特侦组办出来？是不是？是由特侦组办出来吗？督导。那你要搞一个廉政署，就彻底用，否定你办案的资格和能力吗？我不是这个意思，没有这个意思。那你照把这个人送出来，那你照下台，这马云就在重庆上台去啊，然后叫你去那彻底贯彻，
干脆要成立廉政署。我先问你一个，中国能源全国有多少人？2000多人。3900人，锁定。现在收减了，已经没有那么多人。中国能源有三千九百个人，再缩还要3000多人、啊。应该没有。过去在中国能源办过哪什么大案？贪腐案办过没有？采购案倒是有。所以你这将来的廉政署，你也既也没有洗钱防治中心，所有的配套都没有。你在成立这个廉政署，过去马英九当侯部部长的时候，他讲过什么话了？他说中共要改成中央局，还要调查局，还要侯部，这个叫铁三角。中央局、调查局、侯部，这叫铁三角，来彻底打击犯罪。那你今天要成立这个廉政署，持平而论哦，我们不是。我们绝对赞成反贪肃贪，这个绝对，我们认为这个是雷上加乌，因为时空不一样了。我刚才一直在讲过，马英九这是他为了选举连任，他是为了骗选票嘛，就民调而已嘛，根本不是真的要做事。我今天整个政府搞成这样，那跟委员报告廉政署成立，他有他的特殊功能，他喜欢在这里追干，然后侯部不依法行事，马英九整个逻辑错乱，这是。国家的危机啊！不，我们绝对会依法行政的，是。你这已经无依法行政了，否定了。有。也紧的弄破我了，是，好不好？那个赵伟啊，今天是巡逃捕巡打，还是整个连政整个组织法巡打？我希望说，我们要把它弄清楚。是法务部部长的业务报告。业务报告，业务报告，还有巡打，还有这个法务部的组织法及相关。我希望说今天整个就是个报告了，组织法明天再到德国海冲，因为不是我们就是说，只要有意见了吧？我们今天是这样，就是说还有很多问题的存在。我们是一组人嘛，哦，你要重复做报告也不好，所以我们基于立法经济的考量，我们给它整合在一起。学长啊，而且我们是这个，我知道是第一，你当招委有国民党。党团的压力啦，哦，他给你从不会了，这是我自己决定的，到党团决定，那你这个奉承上意啊，不对，不对啊，不会的，我们是说，因为这个比较单纯，绝对不单纯，同一组人马嘛，绝对不单纯，讲两次，其实绝对不单纯，那从来不单纯，就不单纯，很累了。